中国百年难得一遇的格斗女天才，仅仅10岁就打出了恐怖的30战30胜，至今为止无一败绩。她就是张伟丽的关门大弟子，打低日本女天才痛苦不堪。这是一场经典的中日小搏击天才的对局。正所谓少年强则过强，这场比赛也是相当炸裂。因为两人都是号称百年难得遇的天才选手，出场的这位是来自日本的格斗女天才早川美佳子，年仅11岁，有着10战9胜的战绩，其中 KO 率达 90%。 这是我国选手李宇轩，绰号速签三毛，虽然年龄比对手小1岁，但有着恐怖的30连胜的战绩，足足比对手多了3倍，可见李宇轩实力有多强。这场比赛也是举办地在泰国，出征之前也是请教了张伟丽很多拳法，于是也成为了张伟丽第一个弟子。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看一下中日少年之间较量，最强少年究竟谁会获胜。比赛开始后，两个小姑娘就没有任何试探，抡起拳头就开干，谁也不服谁。由此可以看出中国新生代有着很强的爱国情怀，看到日本选手都会打了鸡血一样。紫色短裤黑色头发是李宇轩，绿色短裤黄头发是早川美佳子。李宇轩的打法非常激进，抡起拳头就不知道后退，看得台下观众热血沸腾。虽然说是冲得非常猛，那种极快，哎呀，知道这一场女子比赛啊，组合还有步伐的移动，而且速度是极快，非常的好看。哇，还有击头，还有击腹，就这点和那个年龄不符。李宇轩的拳法更好一些，打击命中率也挺高，日本选手则是更全面一点，腿法拳法都有命中，但李宇轩的瞬间爆发力太好，打得日本女将连连后退。早川美佳子丝毫不服，反扑上去被对手一脚踹翻在地，起身后继续再战，把你给踹倒了。你看现 在这个战术运用上，现在这个弱显然是没有李宇轩那么完美。但是我们看到这个状态，但是在场面上他并没输给他。此时的日本女将进攻逐渐缓和下来，用双手护头防守，李宇轩则是丝毫不后退，抡起拳头就冲上狂轰。早川美佳子被打得有点束手无措，但自己有着身高臂展的优势，于是就用正蹬控制距离，不让李宇轩贴身打内围。非常快，这个李宇轩可以说是在这儿童比赛中看起来像是一个五边形的战士啊，很难得很难得。你看挥开的时候一记很冷的拳又打了出去，如果这是在成人比赛中，是完全可以见证两个小朋友的成长，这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事情。是啊，每年安排咱们非常不错的风格啊，就是10秒钟。这时铃声响起，比赛结束了。李宇轩也是在国外擂台上证明了中国选手是无可畏惧的，李宇轩也是以绝对的实力擂台上全程压制早川美佳子，凭借大比分点数优势获得了比赛的胜利。李宇轩好样的，中国格斗的未来之星，加油。